第四点，太阳历的历法。太阳历就是现在全世界普遍采用的阳历，又称之为公历。它是根据太阳的周年运动来制定的一种历法。第一，太阳历的纪年。太阳历采用公元纪年法，以传说当中的耶稣的生年为阳历元年，这对应于中国西汉平帝元年。公元通常用 AD 来表示，这是拉丁文当中主的生年的书写。公元前用 BC 两个字母来表示，这是英文当中基督以前的书写。太阳历的一年近似等于太阳的回归年。前面我们用立竿测影的方法测得太阳回归年为 365.2425 天，这是一个近似词，实际上应该是 365.2421.99174 天。太阳回归年取近似值 365.2425 就可以制定出太阳历的历年长度，平年365天，闰年366天，每四年闰一次，满100年又少闰一次。即使这样处理，太阳历的历年平均长度与回归年还是有一点点差异，但是这种误差已经非常之小，仅有26秒，要累积到3300年才会有一日之差。第二，太阳历的纪月。太阳历的纪月方法比较简单，前面通过圭表获得一年的24个节气，人为的把耶稣诞生之日定为公元1年1月1日，然后把两个节气合为一个月，这样就得到太阳历的12个月。太阳历的月与月相无关，大家知道阴历是根据月相来制定的，阴历一个月为月球绕地球公转一周的时间。阴历当中不同的月份在同一天月相完全相同，月中为满，月初为亏，千古不易，万古不变。而太阳历它与阴历完全不同，它是以地球绕太阳公转的运动周期来制定的。太阳历当中一个月对应于环道圆的30度，太阳相对于地球转动1度，大致对应于地球自转1周，也就是空间的1度对应于时间的1天。太阳历的时间完全取决于太阳在环道上的位置，所以太阳历当中的月份与季节关联性很强，对农事的活动具有更好的指导意义。但是它与月相完全无关，根据太阳历无法知道月亮的亏盈朔望。第三，太阳历的纪日。从前面的纪年法我们知道，太阳历一年为365天，这是平年，或者366天，闰年。如果把一年的日数均分为12个月，那就会出现小数，因此太阳历当中每个月的日数不可能相同。现在太阳历的月份有大月、小月和平月之分，大月31天，小月30天，平月28天，平年的话或者29天，闰年。那大月、小月和平月又是如何来确定的呢？关于大月、小月和平月，首先是由公元前46年罗马皇帝儒略凯撒确定的，他规定单月为大，双月为小，二月为平，平年29天，闰年30天。后来奥古斯都凯撒皇帝继位，他把自己出生的8月改为大月，为了不出现7、8、9、3个月连续大月的现象，又把9月和11月改为小月，10月和12月改为大月，并且从2月里面减去1天。从此以后，1到7月单为大，双为小；
8到12月双为大，单为小。2月还是为平月，但是少了一天，平年28天，运年29天。最后第四，太阳历的计时。地球自转一周为一天，我们用日晷测定表杆的日影方位的变化，可以准确地获得一天的时间长度。把一天的时间长度分为12个等分，这样就是12个时辰。用12地支分别对12个时辰进行命名，这样就是古代12时辰计时法。从5月开始，分别记为子丑寅卯辰巳午未申酉戌亥，这样12个时辰。现在的24个小时计时法是在过去12时辰计时法的基础上面发展起来的。只要把每个时辰一分为二，并用阿拉伯数字命名，这就是现在的24小时计时法。好，最后对这一单元的内容小结一下。这一单元通过一个末干给大家讲述了现在世界通行的太阳历的历法原理，包括纪年、纪月、纪日和纪时的方法。由此我们看到，无论是古时候通过历干测引来测算时辰和推算季节，还是现行的太阳历的历法原理，都离不开末的贡献。末干在纪时科学形成与发展的过程当中扮演了重要的角色。